好不好？好多天啊，咱们都没有来到村子附近的小山坡啊。头几天可能放那个玉米啊，都让鸟给吃没了。兄弟今天又带了几帮玉米，咱又来喂鸟来了啊。下面就是我们的村子啊，远方的高山就是长白山山脉啊。咱们刚走到山坡这个树林旁啊，就发现雪地上有野生动物的踪迹啊，看没看到，朋友们？雪地上这个足迹，就是野生动物野兔刚走过的足迹啊。这就是村子旁边的小树林，下面就是村子啊。这一串脚印啊，都是野兔走的啊。经常啊，会有一些野生动物，比如说野猪啦、黑熊啦，来光顾我们的村子啊。就是现在生态环境好了，山里的村民意识也提高了，所以说，违法犯罪的事也没有了。野生动物啊，现在也特别多啊。保护动物人人有责，咱们还继续往上走啊。头几天放那嘎那点粮啊，我怀疑啊都让鸟给吃没了。咱们继续送粮去啊。